闭门鼓后，开门鼓前进行。明进出坊外者，夜无故入人家，依刻漏法。昼漏尽为夜，夜漏尽为昼。为夜无事故，折入人家，吃4时。快看，女杀！这上路有个女杀，快看啊！女杀啊，就在那儿，在那飘着呢。你看见了吗？哪儿有？哪儿呢？没有。哪儿呢？哪儿呢？看到。张骞，你是不是眼花了？还是吃错药了？谁眼花了呀？看错了。张骞，快醒醒！张骞！这张骞胆儿也太小了吧！即便是见到了鬼，也不至于当场吓晕吧？嗨，谁说不是啊？昨天晚上还是我给他送回家的，他当时都吓尿了。张骞的胆子也太小了吧！我觉得也是，肯定是他装病偷懒，不想说什么？都给我闭嘴！快上去看一下，是死是活呀！是张骞。死因倒是挺简单，过度惊吓，心脏骤停，但这脸没法看啊。这俩眼珠子挖的，多亏子苏没在。你们就是在这里发现的？对，发现的时候已经这样。本来他应该跟我们一起巡夜的，昨天突然告了假。为什么？这得请示霍将军，否则不敢说。今儿来的都是药客，罩子放亮点，千万别出岔子了。知道了。动！哎，就你呢！哎，蹲着！都许坐，趴好。说你呢？哟，这不是霍将军吗？走。霍将军，你这是奉命行事，还是私自抓捕？你可知道我是弱水会馆，他可是……闭嘴！跪下！博吸毒财物者，杖责100；聚众设馆者，徒刑3年；葬众者，以窃罪论处。全部带走。起来了，走，起来，快点！今天晚上，你们谁都别想安生了。走，你们也不打听打听弱水会馆的背景，找死吧你！死萨摩，你不好好跟着老大办案，你非跟着我干嘛？不是，那个，本来咱俩聊正事，在这儿，那个他非要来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儿，我也是久仰萨摩兄的大名。既然萨摩兄是你兄弟，那咱们都是自己人。咱们是有福同享，有钱同赚嘛。对。那个，别卖关子了，你现在发什么财呢？这么说吧，如果我能保证稳赚不赔，你能拿出多少钱来？这个，前几天赚，见笑。你真发财啊！小意思。不是，你怎么赚的呀？
现在有密报，知道哪些货品马上会涨。我之前那笔就是这么赚的。哦，你干这个呢？怎么样，入伙吗？我觉得我们现在不能再小打小闹了，有多少资金全都拿出来，咱们一起干一票大的。咱们是兄弟，你们又是官差，我蒙谁我也不敢蒙你们吧？我可告诉你啊，我老婆本、棺材本、各种本都在里头了，知道吗？啊，他还借了不少，还真不少，够难为你了。哎，三炮，你真不来？我这借了点儿，你敢赔，我就敢死给你看。哎，放心吧，亏不了你们，保证你们等着发达吧。喝酒来，这边行。哎，来。你说我虽然入行算晚的吧，比不上他杜远山之流，但我也算是快的了。你刚刚说的杜远山，就是被吏部杜侍郎赶出家门的那个杜远山吗？就是他。这个杜远山啊，年纪轻轻就力压群豪，这眼看着长安城都没几个人干得过他了。何止长安城啊，他跟全国的商人都有来往，权贵朝臣都跟他有交情，都找他接待。这话说回来，也真是奇了怪了。这他呀，只要是他经手的货物，他这么买进来，这东西肯定就暴涨。他这么一抛啊，这东西他肯定就跌了。你说他也只不过就比我大2岁，哎呀，这叫什么事儿？哎，对了，你们知道前2天右侯卫将军查封了若水会馆这事儿吧？这若水会馆就是他杜远山的。若水会馆的老板不是周泰吗？哎呀，天真！这周泰算哪盘菜啊？这长安城都知道，若水会馆的幕后老板就是杜远山。看着吧，过不了2天，那周泰就会毫发无伤的给放出来了。霍将军今天大驾光临，魏某啊，真是荣幸之至啊！直说吧。若水会馆查赌，抓的人当中有好几个是朝廷要员，罪责重了些，你们坐不住了是不是？霍将军还真是少年才俊，做事太直率，不给人留余地。如果在外领兵打仗，可真是升迁之道。不过，要是在这京都朝廷做官的话，魏俊卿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敢来教训我？我告诉你，这件事儿在我这是铁案，你翻不动，你也没资格来跟我谈价钱。魏某啊，知道不够资格，这个是够资格的人给您下的请帖。这天也太干了，还是泡个澡舒服啊！哎，可不是嘛！哎，多关您的酒。老何，给你。
我看到了，在哪儿啊？鬼就在那儿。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鬼在哪儿？哪有鬼啊？我咋什么都没看着啊？没有啊？没有啊。我是狐裘法师。哼，我乃千年女煞。放肆小妖，快快回到中阴之域！尔等凡人冲撞煞星，还不快快求饶？速速离开！拿命来！呀！太上老君教我杀鬼，与我神功。上户玉女书舍不详，登山石猎，佩戴印章，头戴华盖，足蹑溃罡，河神不服，何鬼敢当？急急如律令带！哈！吓到各位了，我刚才施的确实是邪祟之术，算是以毒攻毒了。我想令郎是无意中开了阴阳眼，撞见了一位非常厉害的女煞。这女煞一旦被唤醒，自然要拿她泄愤。最可怕的是，这恶婆娘形态千变万化，无意中撞煞的人，都会以她所见的形状而死。不过莫怕，来，我这有碗圣水，喝了它可暂保平安。来。喝了这碗圣水，莫怕莫怕。喝，喝了圣水可确保平安。圣水，法师，法师，你得救救我呀！法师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法师，法师，救救我呀！我看到那个女煞了，她就飘在半空中，可是只有我能看见，她那个脸，那都不是脸了，那根本就不是人的脸呢！法师，法师，你救救我吧！法师，我求你了，你救救我吧！第一，别叫我法师了好不好？我是同州胡司马的二公子。第二，本公子告诉你，生死有命，女煞既然已经复苏，谁撞了谁倒霉。没得救了，小兄弟。哎，不过呢，也不是全无转机。这道灵符我耗时数年，诵咒108000遍，随身带着它，可暂保平安。这点钱，你还是乖乖等死吧。哎，行行好，给一点吧。没有，给一点。行行好。崇礼，别怕，鬼煞也得讲天理。我们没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。我怎么可能不害怕呢？法师都说了，谁要看见女煞的样子，就会跟她死的一模一样。而且就算买了那个护身符，也只能保我一时的平安啊。那总好过没有啊！你为什么不求过来呢？哎，他要价实在太高了。再说了，要是求了护身符，哪还有钱给你买礼物啊？什么礼物啊？这会儿给我，你要见了又没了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我知道，小白，这是我将来娶你过门的聘礼。相信我，我马上就要发财了。等我攒够了钱，就给你赎身，娶你过门。你一定要等着我。小生
霍将军，霍将军，周泰被放走了。放了？是。霍将军，多谢了您。听说上头已经下文，让右侯卫把弱水会馆的人都给放了。您辛苦，您辛苦。我们杜老板可一直等着您过去呢。杜老板，好久不见啊！霍将军，真是忙啊！见你一面真不容易。不忙，一点都不忙。我抓的人被你都弄出去了，我现在闲得很呢。喝2杯，我不是来做客的。你怎么还这么无聊啊？我倒是想上会馆赌2把，但貌似3年前就没人能耗过1局了。何必总要赌那么大？谁愿意押上身家性命陪你？又不是明天就死了。杜远山，我知道你不屑论对错，但你干那些勾当，不觉得丢人吗？丢人？丢谁的人？我在这个世上还有什么人？你那些小算盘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再不收手，咱俩就鱼死网破吧。你还嫌身边的人死得不够多吗？那个胡法师嫌崇礼给钱少，不但没赐福，还说他必死无疑。不到2天，崇礼就出事了。你是说那个整天装神弄鬼的胡球？头先有个当兵的撞煞而死，也是胡法师赐了符，才保了全家平安。我会不会死？我会死吗？我会不会死啊？小白，有我们你别害怕。我想知道，你跟何崇礼相好，他最近发了一笔横财，知道是哪来的吗？他如果不送我那只蓝玉镯，他就有钱买法师的护身符了。都是我不好，不该连累崇礼。情郎女子是不配有幸福的。有我在，你不会有事的。三魔，带他去凡社住下。我们都打起精神，去抓人吧。从实招来，胡球，你区区一个神棍，四处散布女杀谣言，制造恐慌，谋取私利，要遭天谴的。哼，愚蠢，太愚蠢了。
李少卿，你不过是个凡夫俗子，什么时候你能参透阴阳五行、天地生死，自然会开天眼见诸般神迹。我靠本事替人驱邪挡煞，也正是顺应了天意。老大，别跟他斗了，上家伙吧，我都准备好了。别跟我来这套，无凭无据，你们无权对我刑讯逼供。知道我是谁吗？知道我爹是谁吗？同州知府胡敬堂。你爹可是个好官啊，二公子，你怎么一点都不像令尊呢？少行！官人，我错了啊！饶命啊，官人啊！打死我，我爹不会放过你。我们知道的就这些了。张骞是最后一波寄来的，至于他进右侯位之前的情况，我们就不清楚了。好，如果再想到什么关于他的事，随时来大理寺找我。好的。李少卿，张骞的案子还是没有眉目吗？依我看，这件事交给你们大理寺也不过如此。你要办不明白，不如让我来。霍将军，你的事儿就办明白了。说抓赌，为什么会馆抓的人全都放了？兵部，别逼我说难听的。李少卿，你诋毁3省6部，我不管。能否请您先把案子断了，别让我兄弟死得不明不白。泡澡泡澡，泡得我起了一身大水泡。你们两个泡澡泡得够久的呀？黄三炮，当然要泡3泡啦。烦人不？哦对了，我们有重大发现。我也有。杜远山一直利用他遍布全国的商行，向境外走私军械，这事小白和何崇礼都知道。何崇礼出事后，小白怕遭人灭口，突然给我寄了封信，把来龙去脉都交代。前段时间，一支商队在洛阳附近被抄，官兵发现这30项货物全都是违禁军械。那支商队是归在杜远山名下的。那个神棍的老爹，同州司马胡敬堂本想彻查，但是被长史摁住了。你们也都知道，姓杜的在朝堂里势力不小。事发后，洛阳那边马上就有他们的内应往刑部通风报信，刑部几位高官去若水会馆密谈此事。小白刚好是被他们带去陪酒的人，他就无意间偷听到了。他把这个事情就告诉了何崇礼，谁知道这何崇礼脑子一热，就拿这个去要挟魏俊卿，想换取他们操纵市场的商业机密，发大财。难怪之前这个何崇礼那么胸有成竹啊！看来是那个姓杜的给了他点甜头啊。那么接下来就是要杀人灭口。何崇礼昏头了，怎么会想不到这点？纯属找死啊！走私点银钱蚕种也就算了，这么大规模的走私军械，明摆着是要叛国呀。可是，就算何崇礼是被他们灭口的，那张骞的死又是为什么？还有杜远山，本来杀他们易如反掌，为何要把事情搞得这么大呢？想不通就说明此事一定还有隐情。来，三炮，你去一趟洛阳，带一份公函，去找同州司马胡敬堂聊聊，他很重要哦。请我再泡回澡，我就去。话这么多呀你！哎，我肚子突然好饿呀，没有宵夜吃怎么破案？怎么动脑子呢，4年？哎，我烧鸡呢！哎，三炮，你上次答应我的烤饼呢？哎，双爷，你留给我的卤猪蹄呢？哎呀，别走，问你话呢。想起你的往事了。小白让我想起我娘。来，把这酒喝了。青楼女子跟达官权贵搅在一起，都不会有什么好下场。
边请。累死小爷我了，3天3夜没歇脚啊！回来啦！哎妈！哎呀！那个胡司马已经全告诉我了，他们现在上面啊是铁板一块，根本撬不动。他也得保证自己的官位嘛，所以他现在这个走私案啊，一时半会儿还不能查。虽然不能查，不过这个胡司马呀，跟霍将军他父亲早年就有交情，所以他已经写了密信告诉了霍将军。虽然案子查不到啊，但是朝廷有个人在这儿，不是也挺好吗？哎呀，那他儿子怎么那个德行？哎，我突然想到，之前我们不是一直想不通，杜远山为什么非要把这个杀人事件搞得神神鬼鬼的？我们可以反过来想，如果这个案子扯上鬼神的话，那么谁嫌疑最大呢？胡球。聪明。哎，那他跟杜远山有仇啊？如果胡球真被判成了凶手的话，他爹胡敬堂还能接着做官吗？烧饼。还有，张骞的背景也查到了，也是杜远山的手下帮他托的关系。他是安插过去的耳目。而且一去就很受霍萧赏识。张骞感激之余，也可能会鬼迷心窍，想重新站队。所以老东家要除掉他。呀，那走私案霍将军也知道了，他不会有事吧？女杀！将军没事吧？霍将军，霍将军，没事吧？这什么情况？没事，没事。霍将军看见了女煞，可我们什么都没见着啊！用不用我大理寺派人守护呀？闭嘴吧你！来瞧一瞧，看一看来。再来啊！远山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。有什么手段，尽管使出来吧。我也要去。别听了，你们看家，我非要去。我也得去。没钱啊，四娘。慢走不送啊！畏罪自杀了。把霍萧拿下！凶手就是霍萧。刘四卿、周侍郎、王中丞，案件已经查明了，凶手就是霍萧霍将军。好，拿出证据来。是中丞，这两桩所谓的女煞凶案，奇就奇在女煞无影。有女煞在哪里啊？就在那。可为什么每次只有遇害者能够看到她，在场的其他人都看不到呢？只有一种可能，那就是在场的证人全部都说了谎。我知道大家肯定都认为这两桩凶案情况各异，证人都不同，要想实现所有的证人都一起帮着凶手作伪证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可是凶手正是利用了我们这点疏忽，巧施了小小的手段，便把不可能实现为可能。那你说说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前面两起案件，张骞和何崇礼撞煞的时候，在场的目击者其实是同一拨人，他们就是霍萧手下右侯卫的心腹部队，也就是张骞所在的巡夜2队。而这位传说中的无影女煞，
其实也是霍将军的一位手下假扮的。这位手下武艺高强，尤其擅长轻功，人称草上飞。子苏查看过右侯卫的档案，这位高手在案发前的半个月突然退伍了，不是调职，而是退伍，提前退伍。如果没有霍将军首肯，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异想天开啊，与本案毫无关系。霍将军，你是不耐烦听了，可其他人还不知道来龙去脉呢。第一次事件呢，其实很简单，张骞跟当时一起的巡夜2队里所有假证人在一起巡街，而假扮的女煞就吊在对面高楼的屋檐边，在场的其他士兵肯定都装作看不见，于是张骞直接被下药。而第二次事件，狡猾的凶手正是利用了我们的这种疏忽，大家肯定都万万想不到，第二次发生在浴室里的遇鬼事件，在场的目击证人全部是第一次事件当中的卫兵假扮的。事实上，何崇礼遇鬼的那一天，整个清泉浴场都被凶手包了，门口变成了卫士值守，阻止客人进入。三炮。后来我和萨摩去了一趟清泉浴堂，我俩在澡堂里都快泡秃了皮了，终于等到了证人。这位是长寿坊绸缎商顾老板，他是清泉浴堂常年贵宾。请问，何崇礼遇鬼的那一天，你是否去过清泉浴堂？我去过，我是那家的常客，每月固定初五、15和月末会去泡汤。去的那天，我记得清泉浴室开着门，但是有几个小伙子拦在门口不让进，说是什么今天不对外营业。我在那浴堂一直都是贵宾待遇，受不了那个气，这不就和他们吵了起来。我这个人脾气不小，嗓门又大，当时在街上，好多人都看见了。我们还找到了8位当时围观此事件的街坊，他们都可以证明，当时顾老板被几位年轻男子挡在了浴堂门外。带上来吧。就是他，最先动手的就是他。你看，这几位呢，都是巡夜2队里的卫士，也是第一次遇鬼事件里的目击者。可是他们几位又同时出现在了第2次遇鬼事件的案发现场，并且还阻拦了嫌人进入。这已经不能说是简单的巧合了。霍将军，我给你看个熟人吧。陆京。哎，等，你怎么知道是他？我只是提及的那位假扮女煞的高手，可没说那人的名字啊。霍将军这是不打自招啊。不过这具尸体其实也不是他。起来吧。所以，这一切都可以证明，所谓的遇鬼事件，只是霍萧一手安排的。霍萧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你手法解得还不错，问题是，这2个死者跟我无冤无仇，我没有任何理由去杀他们，更何况，我霍萧杀人，干嘛搞得这么浮夸？归根到底，就是因为你要嫁祸杜远山。怎么讲？我们在查案的过程当中，的确把杜远山定为了最大的嫌疑犯。这一切都是凶手故意构陷的结果。我们也曾向您汇报过杜远山走私军械的事情，而这件事就被霍萧用来制造杜远山的杀人动机。因为被害的何崇礼是知晓走私案需要被灭口的人，何崇礼更因此敲诈过杜远山。至于张骞嘛，他本来就是杜远山安插在右侯卫里的耳目，可是最近却跟霍将军走得很近。所以，他看起来就有了反水的可能，因此，杜远山也就有了杀他的理由。杜远山性情诡异，你把杀人手法搞得这么神秘可怖，一来符合他的行事风格，第二更重要的，这会让我们认为杜远山在通过制造鬼神之事嫁祸胡球。胡球在这方面表现确实可疑，并且杜远山也有绝对的理由嫁祸他。
胡球的父亲同州司马胡敬堂知道了走私之事，而且没能被他们收买，是一个很大的隐患。你引导我们产生了一个看似合理的想法，那就是杜远山想通过制造凶案嫁祸胡球，从而连累胡司马，使他连官位也不保。这样一来，杜远山就成了最大的犯罪嫌疑人。不得不说，霍将军真是有勇有谋啊！犯人霍萧，你为什么要苦心铺排这一切，陷害杜远山？你这么爱说，请吧。因为他要毁了杜远山。为什么？因为杜远山是他最好的朋友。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人，他们严于律己，更严于待人，有偏激的控制欲。面对他们在乎的人和事物的时候，尤为如此，要求一切都符合自己心中的条条框框，否则的话，就会产生强烈的痛恨感。这就好比是一对恋人，都想要求对方按照自己的意志而改变。可霍萧的意志却比普通人要严重的多，更偏颇的多，因为他的标准是完全主观的。当霍萧发现杜远山没有按照自己的意志发展，也无法改变的时候，他的心中就有了一个想法，毁了他。对吗，霍将军？起初只是心中的一个念头，然后越扩越大，越扩越大，直到无法收拾。最后，你一看到杜远山就想杀掉他，因为他太让你失望了。有件事，我要提醒你们一下：杜远山贩卖军械的事，不单单是走私的问题。我在暗中调查过，就算他再天才，也不可能在短短几年之内把商会开满全国。这一定是有人跟他合作，互惠互利。他们帮助杜远山建立商路，同时也利用他的渠道，大量输出我大唐先进军备。所以，这可不单单是钱的问题了。霍萧，这么严重的事情，你要早知道为什么不揭发？你想毁了他，你倒直接揭发他呀！你还素称忠勇，你知道忠勇二字怎么写吗？那怎么行呢？远山说过，愚人才走正途。我想毁他，就得毁得漂亮。要不白让他栽在我手上一次。他从小就比我聪明，我得让他服我一回啊！你够聪明，察觉到我们开始怀疑你，所以为了摆脱嫌疑，你就演出了一场自己遇鬼的戏，然后把杜远山约出来决斗。这样的话，即使失手杀了他，你也是正当防卫。你所做的这一切，你的好朋友杜远山都知道吧？那他对阁下的韬略又能打几分呢？远山，哥，你是真的想让我死吗？为了所谓的公平正义，不是？你终于赢了一局。好了，诸位，
女煞之事可以结案了，但事情没完。有关杜远山私贩军械一案，必须彻查。谁在背后跟杜远山合作？他们又有什么目的？程烨，在。你们特别案件组能接手吗？交给我们了。一个人喝酒不闷呐。来来来，我请你。你会这么好心？这壶酒呢，是谢谢你抓了霍香。什么意思？每次他带着那个右侯卫巡街，都弄得我鸡飞狗跳，各种臭规矩，还老喜欢罚钱。现在他走了，我们夜里做生意，歌舞升平，财源广进。酒你慢慢喝，不够还有。三娘六部，想请你打听一下军械走私案，最近江湖上有什么风声？嫌少啊？这是掉脑袋的事儿，我不沾。我劝你，最好也别沾。你怕了？这个案子比你们之前的那些都大，水也深得多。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我只知道，你们都是我在乎的人，好好活着，比什么都重要。晚安。